它就躺在哪？小溪里面的。才刚买回来的葡萄上面已经被蛀了一个虫洞，活体的小虫钻来钻去，民众差一点就一口吞下肚。小孩吃到剩最后几颗，发现有一半的葡萄里面有虫，一颗剥开有虫包及另外一只肥虫在那边钻。在台中，有民众透过水产行代订，向进口水果商买了日本进口的冈山秦王麝香葡萄，一箱有七串，要价11300多元，结果拿回家洗了四串，小朋友发现有虫，隔天再洗一串，又发现两颗里面还有活体的虫，于是他们向水产行反映，他们第一时间就退费。另外，水产行也向上游的进口商要求退费。它是属于高阶百货公司，都是他们在供应的。那是不是因为他们的进口量比较大，所以对他们的抽检比例比较低呢？因为没收到东西，所以款项可能没办法退给他。对，因为我没收到东西呀、啊，我东西要收到嘛。我刚才也会跟他讲一下，说没关系，那就补偿一点给他啦。事后剩下两串葡萄，民众退回水产行，业者一颗一颗切开来，并会发现有虫。但进口水果不止一串发现有虫，让代订的水产行也很难向客人交代，至于这些进口水果是否在海关的检疫就出漏洞。本身跟客户都是说，我们的检验都是很严格的，就是每一票海关都有 FDA 的检验。我们质疑的是海关放行的检验标准，又或者是没有查验。每批对进来都会检查，如果有发现的话会去新增，可是这个一般没那么好发现啊。负责进口的厂商强调，水果里面难免会有虫，也愿意退费给水产行，但迟迟联络不上对方。因为我们已经是抽样，所以我们是逐串逐例做检查。只要是进口的水果，农业部房检署都采抽样检疫，每100箱抽样3箱。针对这一批麝香葡萄，目前尚未接获通报，也需要留下虫体的证据，才能够确认是否是境外有害生物。若确认，也得回收所有的品项进行销毁。都市人张主任吴俊祥、陈太佑在台中采访报道。